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随色股市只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。这期影片我要跟你分享的是0056以及00878这两档高股息 ETF， 他们的绩效大 PK。那高股息 ETF 啊，一直是许多台湾人的喜好。我们台湾人非常喜欢源源不绝的现金流啊。那这期影片呢，我就跟大家一起回测，我们对这两档 ETF 进行定期定额的投资，投资年限为1年的时间，每个月进行投资。那他们两个的投资绩效会是如何？那如果各位想要了解的话呢，记得看到最后哦。那如果你是初次来到这频道的，这频道主要是分享台美股的投资知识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台美股的投资知识的话呢，记得订阅追踪。我在这边每周分享有用的投资知识，相信对你非常的有帮助。而且我也会在这边每个月进行一些定期的直播。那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的话呢，也欢迎你在直播中发问哦。那如果你想要每天都增加一些投资知识的话呢，也可以追踪我的 IG 或者是脸书。那我们马上开始。好，那我们这次要比较的这两档 ETF 啊，分别是0056跟00878。那这两档 ETF 啊，都是台湾人非常喜欢的高股息 ETF 啊。到2022年的3月1日为止，0056的总受益人数高达了58.7万人，平均50个台湾人就有1个人持有0056，这是非常的高。然后它的总受益人数呢，也是台湾最高的一档 ETF。那00878的总受益人数啊是37.5万人是台湾第3高的 ETF 哦。虽然00878它的总受益人数啊不及0056，但是各位不要忘了0056啊，它创立至今啊已经10几年的历史啊。00878只有2年不到的历史啊，他们粉丝增长人数啊竟然这么的快，2年的时间就高达了37万人，这是非常的惊人的。那它的报酬真的有比较高吗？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首先我们先简单的介绍一下00878。00878啊，它其名为国泰台湾 ESG 永续高股息 ETF， 它所追踪的指数是 MSCI 台湾 ESG 永续高股息精选30指数。它的成立日期是2020年的7月10号，成立至今大概只有1年半的时间哦。好，那它目前的股价是19.3块台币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购买一张00878的话呢，你只要花1.9万就可以购买到一张00878。那我觉得这对小资族来说它的入门门槛就不算太高。那00878它的内扣费用是0.57%，0.57%在台湾的 ETF 来讲的话呢，不算太低，也不算太高哦。那00878跟0056最大的差别就是00878它的配息是1年配发4次，分别是2月、5月、8月还有11月的时候会进行配息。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00878的介绍的话呢，可以点击我上方的这部影片链接。好，那里面有包含公开说明书的指数筛选规则，还有如果你要投资这档 ETF， 你应该要注意的哪几个风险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另外一档 ETF， 这档 ETF 就是0056，也是大家最熟悉的一档 ETF， 它的名称叫做元大台湾高股息 ETF， 它所追踪的指数是台湾高股息报酬指数。它成立日期是2007年12月13日，成立至今大概是14年。那它目前的股价是33.8块，也就是说如果你要买一张0056的话呢，你大概要花3.3万块哦。那对小资主来讲的话呢，门槛就稍微高了那么一点点。那0056它的内扣费用则是0.78%，这个是比较高的内扣费用哦。那这个资料呢，是来自于台湾投信投顾公会的网站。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它的交易费、手续费、经理费、保管费大概是多少的话呢，我会把链接放在下方，那各位可以自己前去观看哦。好，那我们介绍完了上面这两档 ETF， 接下来我们就来进行定期定额的投资。那我定期定额的投资的规则是，每个月的6号的时候呢，我们存入1万块进去进行定期定额的投资，然后呢投资1年的时间。这一年是从2021年的1月份到2021年的12月份，总共历时12个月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两档 ETF 它们的绩效表现是如何。那我们先看一下00878，这一年当中它总共配息了4次，这4次的股息加起来总共是4000块钱。那00878它目前的股息殖利率是 5.4%。那0056在这一年当中它总共配息了1次，在2021年10月份的时候。
那总共配息呢是配息了5400块钱。然后呢，0056它目前的殖利率啊也是5.4%哦。那这两档 ETF 啊都有完成除权息，是还蛮不错的哦。那最终呢，00878它的总资产来到了132000块钱，它的总投资报酬率啊，包含股息再投资的部分是来到了9.9%。那0056呢，它的总投资资产呢是来到了127000块，那它的总投资报酬率呢是来到了6.11%。那00878的总报酬啊，大幅的超越了0056，那为什么会相差这么多呢？0056它明明股息领的比较多啊，为什么它的总报酬率差了这么多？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表格，我们可以看到00878它在2021年这一年当中啊，它的股价增长啊高达了18%，而0056呢只有12%。所以这两档 ETF 它们的主要报酬差距啊，是来自于股价增长，也就是资本利得啊，并不是来自于股息的部分哦。那为什么这两档 ETF 它们的报酬可以相差这么多呢？它们明明都是高股息 ETF 啊，虽然它们都叫高股息 ETF， 但是它们的成分股啊相差可是相差非常的多。我们先来看一下0056它有67%的科技业，以及18%的基础材料业，这两个加起来啊，大概就是已经80几%了。那00878呢，它则是有50%的科技业，以及25%的金融服务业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0056啊，它比较偏向于原物料的部分，那00878呢，则是偏向于金融产业的部分。所以它们报酬之间呢，有一些差距，我觉得也算是蛮合理的啊。那这两档 ETF 我们要如何去做选择呢？我这边跟大家分享2个看法。第一个看法就是内扣费用的部分，因为未来报酬我们并不知道我们可以拿到多少，但是内扣费用呢，它却是实实在在的在扣除我们的报酬。我们投资人就是啊，尽量的去减少必要的开销，这样就可以进一步的提高我们的报酬。那 ETF 教父约翰伯格也多次的表明，内扣费用啊，是我们投资人啊在投资基金的时候啊最大的亏损。那我直接举一个例子，假设现在有一档指数，它每年可以平均给我们8%的报酬。那如果有一档 ETF， 它是追踪这个指数，它的内扣费用是1%，另外一档 ETF 呢也是追踪这个指数，它的内扣费用是0.5%。那我们投资20年之后啊，前面的这档 ETF 它的报酬会少于后面这档 ETF 大概有1/4这么的多。所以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两档 ETF 他们的内扣费用啊只相差了0.5%啊，但是20年下来他们的报酬率竟然相差了1/4，这是非常的多。所以各位在投资 ETF 的时候啊，内扣费用一定是我们要考虑的一个项目哦。那第二点就是这两档 ETF 啊，它们的成分股啊不尽相同。0056啊，它有67%的科技业以及16%的基础材料类。那00878呢，则是50%的科技业跟25%的金融服务业。那我们秉持着分散投资、降低投资组合风险的策略。如果你身上啊有比较多的金融股的话呢，那0056啊是比较好的选择。那如果你身上都没有金融股的话呢，那00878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那投资啊是自己的事情，不用去跟别人比较报酬啊，只要你自己投资的时候能安心的睡觉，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一点哦。那这两档 ETF 你更喜欢哪一档呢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你的看法哦。那我是不随手股市只真心反诈的 Kevin， 我下期影片见，拜拜。投资这档 ETF 的时候你要注意的哪些观念，都在这档，都在这不一样。那我那期